等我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哇，是女友。哇，哼，才怪。汪汤包的女友。哎，对，是汪汤包的女友。这是谁呀？你的电池我去买。嘿嘿嘿嘿。下一站新丰。西瓜体，你不是要去竹北拍车吗？因为那个林铁道他们跑了。林铁道他不想去哦。他们跑了，所以呢？他们敢偷跑吗？我预约版，预约版来了。又萌萌的，好。好。你要换这个账，你要换那个头像哦。你再换这个。又有鸣笛了。700真是牛逼！你看又来了。哦，司机在打鸣笛。那鸣笛。鸣笛逼。然后按坏掉了，700T 跟 ENU 700 比比看谁，谁最强呢？他谁？700 比比较强吧？700啊！我我偷拍行走衣，被你发现了，没有啦。嗯，你要把名笛录进去啊。嘿，被偷。好，快到新丰了。到站后，等一下你们要赶快去拍700名笛。快冲去拍700名笛！不是不是，你们都要冲去拍那个700去问车。我有那个软件。下车时请注意月台与车厢间的缝隙。Please mind your